请走。停。应该是，油不够了，但是因为注油孔跟油径的位置呢是差了90度，所以这个判断也判断不出来。刚转一圈是30下的可以升，来，现在升。升的时候呢，声音就没有了。降的时候呢，每转一圈有30下，那这是应该是因为1:30的涡轮，减速的一个关系。好，谢谢。